大家好，我们来看选修生物3动物体的构造与功能。那我们现在看的是排泄，我们来看人体的排泄系统，或者有些会说是人体的泌尿系统。其实我是觉得叫泌尿系统是比较恰当的，因为排泄我们前面一段影片有说，其实我们呼二氧化碳当然也是属于一种排泄，对不对？那但是二氧化碳就主要是由呼吸系统帮我们排出体外的。所以我们这边讲的呢，主要就是帮我们把尿液制造出来。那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说过，尿液的话是帮我们把含氮废物排出。含氮废物是哪儿来的？我们主要排的是尿素，尿素是肝脏制造出来的。可是肝脏没事怎么会做那么多尿素？那是因为我们每个细胞代谢都会产生很毒的含氮废物，也就是氨。然后呢，会运到肝脏，肝脏帮我们把它转变成比较不毒的尿素，然后再运到肾脏去把它滤过，成为尿液，然后等到适当的时机跟场合就可以排出体外。那我们来介绍一下这整个过程，也就是由泌尿系统来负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的腹部，然后下半身的部分。那对于泌尿系统来说，对于尿液的制造，对于含氮废物的排除来说，最重要的器官就是肾脏。那么肾脏有一对。它位在腹腔后壁、腰椎两侧，然后通常是左高右低。那大家还记得我们看这些人体构造的话，你都要记得就是看别人，就像你现在看我一样。所以这边是右边，这边是左边，所以这边是右边，所以这个是右肾，然后这个是左肾。所以我们是不是说它是左高右低或者这边写的右侧略低？那为什么右会比较低呢？那就是因为这里上面有一个肝脏。我们是不是说胸腔跟腹腔是横膈隔开？那横膈平常是一个有一点往上顶的状态，然后肝脏就在右上腹部这边，整个贴着横膈往上顶，所以它就变成整个肝脏很大，大概也就是在肋骨的边界，差不多在这附近。比较在这附近，然后呢，吸气的时候横膈往下压平，肝脏就比较会被推下来；然后呼气的时候横膈弹上去，肝脏就比较有一点缩到接近肋骨的边缘，甚至有一点靠里面。那因此呢，有一个大大的肝脏在这一边。那肝脏它并不是它不是我们两边都有，没有，就只有一边有，它不是说对称的。因此呢，就是肝脏在这一边，所以呢，这上面还有一个肝脏的范围在，因此就使得我们的肾脏是左高右低。然后我们肾脏有一对，那每一对肾脏呢都会有几个管子跟它相连。那有一些当然就是循环系统，例如说有大动脉往下的分支，然后也就是有肾动脉会进到两边，然后接下来的话呢有肾静脉，然后接下来往上走就会汇入下大静脉。那另外那个的话是属于循环，就不是属于泌尿。那泌尿的部分最重要就是这一对肾脏。然后呢，肾脏制造尿液之后，就有特殊的管路把它往下送，这个就叫做输尿管。那我们陆地生活的生物，就要在体内暂存一段时间。那么暂存的地方，对于尿液来讲，暂存的地方就是膀胱。膀胱就是由平滑肌构成一个囊袋状的器官，然后里面就是暂存着尿液，等到适当的场合跟时机，再把它借由尿道排出体外。所以这主要就是我们的泌尿系统。肾脏有一对，输尿管有一对，膀胱一个，尿道一个，也就构成了我们说的泌尿系统。那这不同版本的图我们再看一次，对不对？腹腔后壁、腰椎两侧左高右低，所以这里就肾脏。它的功能是制造尿液，尿液制造完之后，经由输尿管慢慢的往下送，慢慢的往下滴，慢慢的往下流，在膀胱里面暂存。然后当然要看你现在是不是紧张，血压是不是高，然后你是不是汤汤水水的东西摄取很多，然后通常大概几个小时，然后它慢慢滴进来、流进来的量就到了一定的程度，膀胱被胀大，然后呢就会有感觉，就会想要去尿尿，然后在适当的场合跟适当的时机，就经由尿道排出体外。那我们如果在这一边做一个横切，我们刚刚是不是说这边是正面，这边是正面，也就是负面我们习惯看人的这个正面，也就是负面，所以这边是正面，这边负面，这边是前面。那我们刚刚是不是说，肾脏在哪边？那大家知道吗？肾脏俗称为腰际。腰际，际就是一颗东西腰就是腰，所以腰际直接翻译就是腰子，所以它就在腰那附近，然后一颗东西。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刚刚是不是说它在腹腔后壁、腰椎，这是脊椎骨然后我们有颈椎、胸椎、腰椎、肩椎、尾椎，它是在腰椎附近。
所以我们就讲到肾脏，我们这样横切，所以这2颗就是肾脏。然后呢，这个就是腹腔后壁、腰椎两侧左高右低，对不对啊？所以大致是如此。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看到另外一个部分哦。这个的话，也就是因为我比较少放这一些内脏给大家看，因为我觉得有一些看的还蛮可怕的。比如说很多猪的各个内脏的话，因为我们东方人大概艰苦卓绝，觉得这个东西也都是肉，丢掉很可惜。那西方人就丢掉了，有什么可惜就丢掉了，对不对？那我们东方人的话就都会吃哦，所以这内脏其实它都有在料理上面的料理方式跟名称。那我就比较没有放给大家看，有些老师比较热血的会放给大家看哦。那既然这样，你干嘛放这个？哦，因为这个课本都会放，而且有个实验就是专门要观察这个，所以我们才弄一个照片给大家看。所以我们就看到一个肾脏，肾脏。那我们一般看的是猪的，大概这么大，大概这么大。那人的就会稍微小一点点啊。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肾脏把它切开，就会发现它有分成外面、里面跟中间，对不对？这就是外面，然后接下来这就是里面，然后白白的这个就是中间。那这个的话呢，不要以为它是生了什么病哦，因为有一些他们是想要打一些染剂进去，然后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血液血管的流向。所以再来一次哦，所以我们是不是把东西切开，然后就会看到外面、里面跟中间。那在解剖学上，靠外的叫做皮，靠内的叫做髓。那只是说我们动物的比较会叫皮质，而植物的会比较叫做皮层。那这个是解剖学上的词啦，靠外面的叫做皮，靠里面的叫做髓。那只是动物的比较常叫做皮质，那植物的比较常叫做皮层，其实也都是皮，都是这一个字。例如说根的横切由外而内，不是有表皮、皮层、中柱，对不对？表皮薄薄的一层而已啦，对不对？不过总之表皮、皮层都有皮嘛，对不对？那对动物来说的话呢，我们习惯用皮质，植物习惯用皮层。所以呢，一般来说就是外面是皮，里面是髓。那但是对肾脏来说很特别，所以我才会说有外面、里面跟中间。那么外面就是皮质，里面就是髓质，髓质就是由一个一个这个颜色深的地方所构成。然后呢，它是立体的，所以我们发现其实这个其实也都是另外一个这个垂直不同的方向。那这样讲什么意思？什么叫垂直另外一个不同方向？原来垂直就是由一个一个这个有一点三角形或者是锥状的东西所构成放大成这样，就是有一个一个这种很像三角形，然后其实是锥状的东西所构成。那我们就把这个叫做肾锥体，然后肾锥体的排列是立体的每一个肾脏大概有10来个肾锥体，那它排列是立体因为我们切这样，你会觉得它好像这样排一圈，没有，它是立体的，所以有没有？有的是这个方向，然后这样子凸上来，这个刚好看到那个方向这样凸上来，它最前面锥的最前端尖尖的刚好就在这个地方，所以呢，它就由外而内分成皮质、髓质跟肾盂。那髓质的话，就是由一个一个肾锥体所构成。来，我们看这个模式图，这个卡通图看得比较清楚。所以肾脏长的模样就叫做肾形，对不对？一个有一点点长椭圆形，一边凹进来的地方。那凹进来的这个地方呢，就叫做肾门。肾门不是什么特殊的构造，就是这个区域，因为整个肾脏一大颗，就只有这个凹进来的地方，主要是跟外界相通。那这个跟外界相通，我们看得比较清楚的，当然也就是血管，然后另外还有我们刚刚讲泌尿系统的输尿管。那另外的话呢，这边就是肾脏跟外界连通的门户。我们刚刚讲的这个管子都从这儿进出，所以这个区域就叫做肾门。肾门是个区域了然后接下来的话呢，再回到我们刚刚说的，把它切开之后就分成外面、里面跟中间。那么外面就叫做皮质，然后呢，里面就叫做髓质。那髓质就是有一个一个这种三角形，它其实立体来看是角锥状的，所以它叫做肾锥体。所以髓质就是有一个一个肾锥体所构成。那里面的话呢，就是我讲的中间，中间就是个空腔。因为这边制造尿液，慢慢的会收集到这个空腔，这个空腔再汇聚往下延伸，就是输尿管。所以中间这个空腔就叫做肾盂，它这其实是个空腔。然后呢，每一个这一边的超微结构做出来的一点点尿液，就会在这边汇聚，然后慢慢的话汇聚成浆核，对不对？然后就会形成我们一天很多的尿。
所以大概是这样子的状态。那另外的话呢，我们就讲到，这个的话呢，其实它比这个还微小，只是我们如果画的再更小，我们会看不见。这个就叫做肾脏基本的构造跟功能单位，我们就把它叫做肾源，那么一个肾脏呢，大概有100万个肾源，所以我刚才会说，刚刚那样画，你可能看不清楚，觉得它很小，可是它已经有放大，不然的话，一个肾脏才这么点儿大，然后有100万个耶，所以每一个都很小的哈。好，来，我们再从另外的版本的图再看一次，所以这就是一个肾脏的模样，然后呢，这是剖给大家看，如果没有剖的话看不出来，只看到外观，所以呢，就是这个凹陷进来这个地方，就是肾脏跟外界连通的门户，所以就叫做肾门。跟外界连通什么意思啊？所以主要就是有3个明显的管子。那当然啦，你真的实际有机会看到猪肾的话，然后它这边都有一大堆脂肪包着啦，所以也看不清楚了。但是你就相信，它就是有3根管子，也就是肾动脉、肾静脉还有输尿管所以大概也就是这样子。肾动脉就把业务送过来，然后处理完之后从肾静脉回去。那它的业务是什么？就是制造尿液，简单来讲就是滤过血液，让血液变干净。所以呢，动脉把脏血送进来，静脉把干净血送回去。为什么脏血变干净了？原本脏的成分呢，就被滤出，到最后汇聚，就从输尿管滴到膀胱，然后等着排出体外。所以肾脏简单来讲就是这样子，动脉把业务送过来，业务处理完之后，干净的血液从静脉离开。那原本脏的东西就被分出来，成为尿液，等着排出体外，也就是如此而已。但是讲这么简单也不行啦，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构造大概是如何，然后这个过程当中有什么值得一谈的。来，我们在构造上面先再帮大家复习所以是不是简单的分成外面跟里面？对不对？但是这个里面我们又可以分得更精准，就是外面是皮，里面是水。水的话呢，我们讲的就主要是这一个肾椎体的所包含的区域，所包围的区域。所以随之就是有一个肾椎体所构成，然后另外的话呢，中间这个空腔叫做肾盂，肾盂往下会延伸这个空腔往下，就会变成是输尿管，就会把尿液做暂存，并输送到膀胱去做暂存所以大概是这样子，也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虽然看起来好像是把它夸起来，不过还是分成外面、里面跟中间、皮质、髓质，还有肾盂大概是这样子。那另外的话呢，这边就有超微结构，如同上一张图我已经跟大家说，看不清楚没关系，这已经有稍微放大了，因为一个肾脏有100万个基本的构造跟功能单位，所以当然是很小。没关系，我们放大画给大家看。所以我再来一次这就是肾脏的某一个部分。然后呢，这边靠外面，这边是皮质，然后下面比较靠里面，下面这边的话就是髓质。那另外的话，在这里就变成有很复杂的管子，包含微血管，包含肾脏所独有的管子。我们就把这一个叫做肾脏基本的构造跟功能单位，也就叫做肾源。那我们在显微镜之下会很明显的看出来，有球状跟管状的2个部分，也就是这个超微结构，很明显的能够看到有球状跟管状的2个部分，所以呢，这2个部分也就合称为肾源，或者说肾源就是可以分成2个部分，球状跟管状。那这个球状的部分、管状的部分又分别是什么呢？来，我们放大给大家看。所以这一团就是球状的构造，我们就把它称为肾小体。那肾小体呢，就包含中间有一大团的东西，结果那是个微血管网，然后外面呢就是整个肾脏独有的管子的最前面的开口，所以呢，原来这个球状的构造包含2个部分，里面那一团的微血管网叫做肾丝球，还有的版本叫做丝球体，后面加一个身体的体，后面加一个肾小体的体，然后接下来包在外面的也就是抱氏囊。抱氏囊包在这一团，它的名字叫肾丝球，或叫丝球体。其实它是一团的微血管网。然后呢，包在外面的抱氏囊，接下来往后延伸，就变成了极度的蜿蜒、曲折、迂回又长的管子。这些管子我们就把它称为肾小管，也就是这边讲的。那我们刚刚讲到整个肾源呢，它就分成球状跟管状。球状就是肾小体。就是我们刚刚解释的，抱氏囊包着肾丝球而来，而抱氏囊往后延伸，这整个很长的路径就统称为肾小管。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分成
离抱氏囊比较近的，它是弯弯曲曲的管子，所以叫做近曲小管。然后接下来会变得比较细一点，会这样子下去再上来，我们就把这个下去再上来的这个部分，要记得大家全部都是相连的只是不同段我们给它不同名称。所以刚从抱氏囊过来这个区域，它没有明显的边界，就大概是在这附近的。刚从抱氏囊出来没多久的，这个就叫近曲小管。那近曲小管的范围通常就是到你这一边开始往下，而且变细。这一段的话，我们就把它叫做哼耳环管，或者过去叫做哼耳室套。就一样是哼耳室，室就是白兰氏屈臣氏高级室的那个室。因为我们古时候喜欢强调，那个是外国人的姓氏，那个不是他的名字，他不是姓哼名耳，不是他姓哼耳，所以以前就会强调哼耳室。然后呢是叫套，因为外国人是用 loop L-O-P 这个字那个时候把它翻成套，现在翻成环管。所以以前你如果看一些旧教材，你看考古题，你看到的会是哼耳室套所以自己写一下哼耳室套。来，再来一次所以抱氏囊顺着抱氏囊而来这一段就叫近曲小管那没有明显的边界，不过大部分就是从抱氏囊出来一直到哼耳环管之前。而这个往下延伸，它会稍微粗细会有一点改变。那往下延伸再上来这一整段都叫哼耳室套，或者都叫哼耳环管。然后上来之后又恢复比较粗的模样，这一边就开始叫做远曲小管，因为它离抱氏囊比较远了。然后接下来的话呢，远曲小管会接到一根很大的管子，你可以看到一个很大的管子，这个管子并不包含在肾源内。为什么？因为这一个长长的管子，我们把它叫做集尿管，或有的版本把它叫集合，就是班上什么干部到哪里去集合的那个集合，合作社的合，有的版本把它叫集合管。那它不包含在肾源内，为什么？因为一根集尿管会接好几个肾源。所以你可以看到它这样子画是什么意思？那它这样子画就是这里接一个肾源，这里接一个肾源，这里接一个肾源，这里也接一个肾源。所以一根集尿管在路上会接好多个肾源，所以集尿管并没有包含在肾源内，所以呢，接下来进到集尿管当中，还是会继续制造尿液的过程还没有停所以才会有人不把它叫集尿管，叫集合管，因为这里面还不叫做尿，就是还没有浓缩完全的尿。然后接下来呢，一直下来就会到什么？记不记得皮质、髓质？髓质是一个一个肾椎体所构成，所以肾椎体的椎间就开始这个东西就会滴，就进到外面、里面跟中间的肾盂，就是个空腔，然后就会顺着到输尿管，接下来就会到膀胱。所以就构造上来看，再配合一下，大概就是这样。那当然一切就像我讲的，肾动脉把业务量送过来，肾脏处理之后，再回到肾静脉出去，血液变干净，脏的滤出到输尿管内。那但是一进到一个肾脏之后，刚不是说分支成100万份吗？对，所以呢，它也会不断的分支成100万份。所以呢，这边我们就没有叫它是个什么动脉，反正就是动脉来的分支。然后分支成100万份，这个是100万分之一，我们给大家看。然后其中呢，它这边就会分支，然后进到这一个团状的球状的构造，我们叫做肾小体。里面的微血管网的部分，我们叫肾丝球。然后呢，到最后的话呢，在汇聚之后就变成静脉，然后再汇聚成肾静脉，然后就离开了。所以我们刚刚跟大家谈到肾小体。也就是我们讲的整个肾源的构造，就是分成球状跟管状。那么这个球状的部分，它主要就是由管子的开口就是抱氏囊，还有里面一团就是肾丝球，也就是个微血管网。那我们就把这个看到微血管网，微血管网会是从小动脉分支来的呀？对。所以就是由肾动脉不断的分支，然后到这边100万分之一，因为这是一个肾源，所以这一团的话呢，我们把它叫肾丝球，它是一团微血管网，所以这一个流到微血管网的小动脉，这短短的一小节，这个就叫做入球小动脉，进入到肾丝球的小动脉。然后这边分支成微血管网，然后接下来再汇聚成比较大一根跑出来，那这根就有意思了，因为第一根很简单，它是从动脉分支而来，接下来会变成微血管网，所以它叫小动脉没问题。
可是这个微血管网收集了之后，汇聚了之后，这一根，它是微血管网来的呢，那它要叫做静脉还是叫动脉啊？那不是很怪吗？更有趣的是，这一根也不长，因为这一根马上又会再分支成另外一套的微血管网，然后到管子附进去。记不记得我们刚刚讲到上一段影片？我们上一段影片是不是讲到这个排泄的基本概念？是不是这个动物体有个特殊的构造，然后把体液引到这个构造内，然后有的养分是不是要吸收出来？水分有时候也要吸收出来。那是不是会进到血液当中？所以你要怎么进到血液当中，就表示这个特殊的构造周围要有微血管网。所以我们这个特殊的管状构造旁边也有微血管网，而这微血管网是哪来的？没想到是刚刚构成肾丝球的这一坨微血管网会汇聚成一根血管，然后这根血管又再分支成微血管网。那好啦，这一根血管就怪啦，它一端是微血管网，叫做肾丝球。另外一端是微血管网，没有特别名字，就叫微血管网。那这一根血管两边都是微血管网啊，那你要怎么样命名它？大家记不记得我们高中学了两根，这是第二根，什么东西？就是一根血管两端都是微血管网，有没有印象？其实全身还有别的地方啦，但是我们高中大概就是讲这两个。还有印象吗？有想起来吗？对，肝门静脉有没有？肝门静脉它不是脾胰肠胃的微血管网会收过来变成它，然后呢，它把东西运到肝脏，运到肝脏是不是又分支成肝里面的微血管网？所以我们甚至也说这边有个肝门脉，有没有印象？那时候我们讲这个循环的时候，然后在讲消化的时候，水溶性养分的运输又有再提一次。所以你看，在那一边。这一根血管两端都是微血管网，它要叫动脉还是叫静脉？那时候的科学家把它叫做静脉，它叫肝门静脉。而这一边它也是两端都是微血管网，一端是叫肾丝球，一端是微血管网。所以它因为是肾丝球，从这个肾丝球离开，所以刚刚叫入球，它就叫出球，这个很好懂。那问题是它两端都是微血管网，它要叫什么？结果在肝门静脉那一边被叫静脉，在这一边被叫动脉，所以呢，我们就变成要记得，那一边的被叫静脉，这边的被叫动脉，所以要记得出球小动脉是一根有意思的血管，因为它两端都是微血管网。那有些书就会觉得这个很复杂，所以他会认为这个肾丝球是第一套微血管网，而在这些管子附近的叫做第二套微血管网。所以呢，肾脏的超微结构就有两套微血管网，好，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呢，再从另外版本不同的图我们再讲一次，因为我们要把这个构造熟悉起来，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看这个构造发挥功用，也就是帮我们制造出尿液来。所以我们再来看一次哦。因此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肾脏有100万个这个基本的构造跟功能单位，我们把这个基本的构造跟功能单位就称为肾源。那肾源可以分成两个部分，也就是球状跟管状。然后呢，球状的部分主要都是在肾脏的皮质，而管状的部分有部分在皮质，有部分会深入髓质。那这个球状的部分呢，我们发现肾动脉把血液送进来之后，不断的分支，其中的100万分之一就会进到这里面来，在这边形成微血管网，我们就把这个叫做丝球体。然后接下来在这一边的话，有部分的液体就会跑到外面去，然后就进到围在外面的这个构造。这个构造往后延伸，就变成了管状的构造，叫做肾小管。这个在前面把肾丝球、把丝球体，有没有发现？我们说不同版本写法不同，把肾丝球或丝球体包围的这个构造就叫抱氏囊。那这两个在显微镜之下看起来就是一个圆球状一团的构造，所以它们两个就合称为肾小体。然后接下来抱氏囊往后延伸形成的这一堆的管路就合称为肾小管，然后最后肾小管会接到一根长长的管子，这一根长长的管子一路上就收集了来自于不同的肾源的这个远曲小管，最后会接过来，所以这一根不包含在肾源内，只是通常我们都会画出来，它不包含在肾源内这一根就叫做集尿管或叫集合管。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刚刚讲，这个是肾动脉的分支不断分进来，到这边分支成微血管网，形成肾丝球或叫丝球体。那你最后的这一根动脉分支成微血管网的这一根叫做什么？这一根就叫入球小动脉。
然后接下来呢，这个微血管网没想到会再汇聚成一根比较大的血管再出来，又再分支成第二套微血管网。那么这一根血管很特别，我们说过，两端都是微血管网，叫做出球小动脉。然后分支成微血管网，就到这个管子附近去。有一些东西我们要的，我们就把它抓出来。抓出来之后进到微血管网当中，然后再汇聚，就会汇聚到肾静脉去。哎，这个图写错了，很可爱哦，这写动脉，这里写静脉，蛮有趣的。好，这个微血管网汇聚来的这个就会是肾静脉，哦，当然是通往肾静脉了，因为这才100万分之一而已嘛。对不对啊？好，那通过肾源之后呢，最后从微血管再回去汇到这个静脉，再一个一个100万大军汇聚成肾静脉再出去，就表示这个血已经干净了。哎，为什么呢？因为脏的成分已经被我们滤出来，而且我们又没有把它再吸收回去，所以到最后就会经由远曲小管注入集尿管，然后在路上我们再对它对于水分再吸收，因为水分是很有用的，对我们陆地生物来说。然后接下来再往下会通到哪里？就会到肾脏的结构的外面、里面跟中间，也就是中间的肾盂。那滴到肾盂去的就是尿了，然后尿就顺着肾盂的空腔往下，就会到输尿管，然后就会到膀胱。那当然我已经偷讲一点尿液制造的过程了啦，不过也还没有关系，我们只是讲构造一边来讲哦。所以我们这一段先跟大家讲人的泌尿系统，讲到肾脏，讲到超微结构，讲到肾源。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可以跟大家谈这些构造是如何帮我们把尿液给制造出来的。